跟你计较。干嘛开始帮林伯啊？林老母的啊！囡啊，你搁加讲一句话，你伯出去喝一声，我你断牙断脚啊，我你破相啊，林老母的啊！车中囝，那是阮老母啊！你别叫你别欺负阮老母，你搁欺负阮老母，林老母的。可以变那么大声吗？林北刚才在前面按喇叭那么大声，你都听不到。林北讲小小声，你会听到吗？你讲话可以不要一直林北林北吗？林北讲林北是林北的事，林北讲林北还轮到你来讲林北？